分明是一个囚笼。笑我还是觉得惶恐，如果还会心动，看温柔的眼神，忘了冷冷的。 我之所以忍辱偷生，我就是为了这一天。当我拿到你的辟魔剑和剑谱之后，我练成了辟魔剑法，我就是天下武林第一。那天下武林就要听我的号令了。休想！拿来，这辟魔剑你休想得到！给我，给我！ 拿过来！给我！这王八蛋，给我！我都试过了，你已经没有内力了。哎呦！好，你好，你给我站住！跑啊，跑啊！我看你还能跑哪儿去？乖乖的把剑交出来！ 我让你死个痛快！给我拿过来！拿过来！哎呀，我终于有了辟魔剑和辟魔剑谱了！哈哈哈哈！我就是武林盟主啊！哈哈哈哈！狗贼！水寒。 你一生作恶多端，死到临头了，你尽管骂吧！爹，快啊，快救我！爹，方白石他要来了，我就跑不了了。我爹啊！跟着我，就快点啊！哎，等等，大家提高警觉，小心有诈。走。水寒就在这里面。水寒，水寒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告诉我出什么事了？ 天，他要杀我！什么？还抢走了辟魔剑和剑谱。你说无法无天？爹，你要为孩儿报仇啊！水寒，你真嘴！你不会死的，我已经把玉佛拿来了，爹一定会救你，一定会救你的。 想不到一向耀武扬威的易水寒，也会落魄至此。报应，这世上真的有报应。
水寒再不医治，一定会死。但如今辟魔剑和剑谱却已被无法无天带走，你有辟魔剑，如何和他们换取玉佛，救水寒的性命？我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做才能救我的儿子？辟魔剑和剑谱就在庙里，你们跟我来。辟魔剑就在那佛像下面，我现在就将它取出来。小天，你过来。帮我把这佛像抬起来。小天，小天，小天！东方白石，亏小天如此信任你，你竟然言而无信！我管不了那么多，玉佛拿来！用你的命来换！他的七经八脉大受震荡，五脏六腑也有破裂之危。能不能挺过这一段，就要看他自己的耐力了。小天，你不可以被打倒。小天。 现在，我终于看到他们两个之间生死无悔的爱情，是那么贴近，那么契合。这世上没有一个人，没有一件事能把他们隔开。他们之间的爱，没有任何人可以代替。我输了。 我输给他们两个人之间的爱情，因为我终于发现，我不可能介入他们两个人之间。我能给的，只有我最衷心的祝福。别难过了，我们走吧，让他们两个人单独相处。 萧天怎么样？他的伤势有没有起色？眼下，若非我用独门玄功为啸天灌注真气续命，恐怕他随时都会断气。可是长此以往，我担心他的伤势越来越重，迟早也是死路一条。唉，现在连我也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了。
玉儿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赶快寻找东方白石的下落。如果能及时抢回玉佛，或许啸天的病还会有救。明白了吗？师姑教训的是，我明白了。我一定会要让东方白石付出代价，好还啸天一个公道。师姑，你还好吧？我没事，你放他躺好。小天，你听到了吗？小虎他在叫你啊。小天，你发过誓，你要替银河把这孩子抚养成人，你不可以放弃你的承诺啊！小天，你醒醒！是啊，啸天，你说过要教小五武功，等他长大了做一个大英雄，你还要带着我去塞外大漠里放羊，无时无刻的陪在我身边。还有娘，你还没有来得及尽孝道，你答应过我的事，你都忘了吗？你想要食言吗？啊，啸天，不要抛下我，你醒过来啊，啸天！若是，啸天他情形怎么样？看来一时三刻还不会有事，应该无妨。若是，我看啸天这2天，他的脉息好像气若游丝，越来越虚弱了。放心吧，只要有我在，啸天他不会有事的。哎，师姑她怎么了？你师姑刚才替啸天运功蓄气，累坏了，赶快倒杯茶去。师姑，啸天他没事吧？我看得出来，你刚才对新人说的并不是真心话。你明白的告诉我，啸天他是不是不行了？事到如今，我也只好老实说了。你们大家要有个心理准备，啸天他恐怕在劫难逃，最多撑不过3天。3天，竟然只剩下3天了！这不是真的，啸天他不会死的。师姑，我求求你，求求你救救他，救救啸天吧！天意难违啊，我也是没有办法，我已经无能为力。啸天，我不相信，我们经历了这么多的磨难，好不容易才走到一起，你却要离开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说呀！你要是走了，我又要再一次失去你，我要问个清楚，你为什么要丢下我？为什么这么残忍？你说话呀！啸天，你说话！啸天，你说。水寒，我所说的运功疗伤的心法，你都记住了吗？是的。好，待会儿我助你疗伤之时，你体内若有任何的酸麻剧痛，皆为正常现象。
要切记任凭自然，绝不可运功相抗。一切有定，别害怕。爹的话你听清了吗？是。水寒，怎么样了？爹，我不知道，我真的好了吗？你体内的淤血已经渐渐逼了出来，内伤定然会好一些。你快试着运气看看。真如此，我的真气运行果然顺畅多了，就连胸口都不那么疼了。这东西可真好啊！太好了，这玉佛果然是疗伤至宝，连你这么重的伤都能救。只要我们慢慢打通你的七经八脉，你的伤必然能够痊愈。爹，谢谢你，爹。此处日正当空，酷热难耐，山风又猛烈，对你的身子恐怕不好。你为什么不顾伤势，非要到这儿来？爹，你没有练过辟魔剑法，自然不明白其中的玄机。什么意思？这辟魔剑必须要在至阴至阳的地方修炼，而这齐木峰的山顶正是至阳之地。无法无天若想练成辟魔剑，就必须要到这山顶上来。我们只要在这里守着，就一定能够抓到他。我一定要杀了这个奸贼，抢回辟魔剑和剑谱。水寒，我的孩子，你何苦非要这么做呢？难道经历了这次的大难，你还看不破人世间的贪嗔痴怨吗？什么意思？水寒，失去了辟魔剑，对你来说未尝不是一种解脱啊！等你的伤好了，我们爷俩从此就归隐山林，再别理会这一切的恩恩怨怨了。你说的轻松，你要我放弃一切，我做不到。你听我说，水寒，你不要劝我了。我辛苦奋斗了一辈子，为的就是出人头地、名扬天下的这一天。你要承认我是你的儿子，你就应该帮我完成这个心愿，而不是现在婆婆妈妈的说这些废话。我易水寒现在已经是妻离子散，连擎天剑派都失去了。你让我这样活着，我宁愿去死。只要等我一旦治好了伤，我一定要练成夺魂三式，杀尽天下所有对不起我的人。我要称霸武林，号令天下，这就是我易水寒的宿命，谁都不能阻止我。好，水寒，水寒，一切等你好了再说，你别激动，爹听你的就是了。来，糟了，没想到易水寒竟然会在这里守着我，我怎么办呢？妈的，易水寒这条奸计还真毒！他守着峰顶，我没办法上去练剑。就算有了剑谱和宝剑，又有个屁用！东方白石武功惊人，要打我肯定不是他的对手。就这么算了，我怎么能够甘心呢？不行，想个办法先下手为强，把他们父子都宰了。才能永绝后患。哼，反正你们是在明处，我是暗处，我就不信我抓不住机会，下不了手。星儿，
天无绝人之路，我们一定会想办法救小天的。好孩子，别哭了。老天爷，你好残忍，好可怕，好无情！好，你可以夺走小天的心，可是你毁不掉我们的誓言。我们的爱你也夺不走，任何人也别想夺走。小天，虽然你只能活短短的3天，我也要做你最美丽的新娘。师姑，你说我打扮成这样，好不好看呢？好看，好看。师姑这辈子没有见过比你更漂亮的新娘。那就好了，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大家都不可以难过，也不许哭。我们高兴还来不及呢，当然不哭。小天啊，你今天终于当新郎了，你知道吗？娘等这一天，已经等了整整20年了。师傅，吉时已到。吉时已到，请主婚人就位。新郎新娘拜堂行礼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
小天，天地为媒，日月为证。从此刻起，我北堂心儿就是你的妻子。小天，你还记得吗？那次被你娘打下婚巢崖，你知道我心里有多难过。可是，当我决定跳下婚巢崖的那一刻，我觉得自己好开心。因为我知道，我很快就会再见到你。没想到在观潮崖，我真的见到了你。那是我一生中最难忘、最美好的时光。因为在那一刻，你完完全全地接受了我。小天，你是不是也跟我一样，永远都会记得那一段最美好、最幸福、最快乐的日子？星儿，星儿，星儿，我回去翻遍了所有的医书，发现有一种灵芝，可能可以救啸天。你说什么？这种灵芝叫古藤枝，传说当中长在深山老树的藤蔓之上，十分罕见。不过，确实有起死回生的神效啊！我相信这种灵芝对啸天一定会有帮助的。是啊，星儿，这都是真的。水寒，再有几天时间，应该就大功告成，你就完全康复了。还要几天？我们都已经耗了这么久了，到底还要耗到什么时候？孩子，我知道你心急，但是调理内伤最忌心浮气躁。你这次的伤非同小可，爹已经拼尽全力了，你就再耐心的忍一忍吧。我忍不了了，我再没有耐心忍下去了。我这就找无法无天算账去。水寒，你等一等。无法无天跑不掉的，爹答应你，一定会帮你杀了他。但是孩子，你还得先把伤养好了再说呀。不行，我已经在齐木峰等了这么久了，我不能再等下去了。无论如何要先找到无法无天，把宝剑和剑谱夺回来再说。星儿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让大伙陪你一起去上山找，好歹也有个照应啊。是啊，你坚持一个人孤身前去，我们如何能放心呢？让我们陪你一起去吧。你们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我想，这是上天对我的考验，我应该自己去面对。我一定能找回灵芝的。好吧，既然如此，娘听你的就是了。不过你要切记，为了啸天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会的。心儿，一切就靠你了。
不行，我不能倒下去。为了救啸天，我一定要坚持到底。天哪，只剩下最后一天了。顾腾志到底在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？若水，你看心儿到现在，半点消息也没有，他能不能成功啊？这样无止境的等待，真是让人难熬啊！唉，现在也只能是这样，再等等吧。老天爷，我这一生杀孽深重，死有余辜，要报应，你就报应在我的身上。你不要再折磨啸天和心儿了。老天爷，我求求您大发慈悲吧，保佑心儿平安的才回灵芝，让他挽救啸天的生命。今世，你叫我即刻就死，打入18层地狱，我也心甘情愿，感恩不尽。求求您了，娘。老天爷，你终于灵验了。若水，就拜托你了。
小天，小天，小天，你醒过来了，小天，你都快吓死我了。心儿，你怎么会睡在这儿呢？我好像睡了很久。你睡了很久，不过你现在终于醒过来了，终于醒过来了，小天。我很好，我没事了。别哭，别哭了，我没事了。娘，师姑，小天醒了啊！真的。小天，我的好儿子，你终于醒了，差点把娘吓坏了。娘，我受伤的这些日子拖累你们了，谢谢你们这么费心的救我，我真的觉得很过意不去。快别这么说了，小天，要不是我一意孤行，也不会连累你身受重伤，应该是我向你抱歉才对啊。好了好了，小天能够平安脱险就是天大的喜事，不许你们煞风景，再说什么感激或自责的话。师姑，照我说呀，您这话只说对了一半啊。我们真正感谢的人啊，应该是心儿。如果不是心儿，我们怎么能够喝上喜酒呢？喜酒？对呀，小天，你不知道，你的伤本来只有3日之命。心儿为了实现与你的诺言，已经跟你拜过堂、成过亲了。等你的伤好之后，这顿喜酒你可得补请啊！不但如此，心儿还不眠不休地日夜照顾守候着你，更费尽了千辛万苦上山采得了灵药为你疗伤。若不是他的话，只怕连神仙都救不了你呢。是啊，小天，心儿对你的深情，连天地都被感动，你真应该好好的珍惜他呀。心儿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为我付出了那么多，我这辈子绝对不会辜负你。答应我，别再做让我担心的事了。我答应你，答应你。好了好了，啸天的伤既然好了，我们大家心里的石头也就落下了一半。可是眼前大敌未除，前途多难，以后大家还是要小心为是啊。师傅，那东方白石和易水寒可有什么动静？现在还没有任何消息。可是东方白石抢走了玉佛，加上他高深的武功，也快治好易水寒的伤了。他二人若是联手，再加上辟魔剑，到时候恐怕世上无人能治得住他们。那个时候就是武林浩劫，生灵涂炭。小天，你身子刚好，不要太累了，先休息一下吧。心儿，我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我运功行气都毫无滞碍，而且感觉比受伤之前更有精神了。你不信的话，我再练给你看。不可以，明天再练。小天，瞧你说的，还不都是你师父不惜耗费真气为你调理的功劳，以及灵芝的功效，不然怎么会有人受了伤还会变得更加厉害？娘说的是，多谢师父。傻孩子，谢什么？师父看到你们一家人如此快乐的模样，心里比什么都高兴。娘，师父，啸天有一事相求，请你们务必答应。有什么话尽管说。啸天，有话你说就是。
这是干什么？师父，您一生孤苦受尽折磨，您对孩儿的大恩，啸天更是没齿难忘。娘，我想拜师父为义母，希望你能够答应。啸天说的是，还请二老成全。这还用说吗？娘高兴都来不及呢。若水呀，你千万不能推却，一定要成全孩子们的一番孝心呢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！我答应，我当然答应。义母，什么？杏儿和啸天已经拜师姑为义母了，恭喜恭喜啊！恭喜！师姑，你们终于变成一家人了。你们看，我不但有了儿子，连县城的儿媳妇都有了，这真是太便宜我了。报，启禀门主，已经探听到了东方白石的下落。快说，他在哪儿？原来他们并未离开齐木峰，仍然潜藏在山上。原来他们如此狡猾，竟然又回到了齐木峰。既然如此，事不宜迟，大家赶紧准备，即刻出发。这一次，我们一定要同心协力，打败东方白石。妈的，还真让他们找上门来了！无法无天，给我滚出来！我找了这么久，为什么总是找不到他的踪影？无法无天，你到底在哪儿？你怎么样？我曾问苍天，这条路通向何方？我曾问大地，这条河是否经过家乡？故乡的山，多少次在我梦里回响；故乡的河，多少次在我心中荡漾。也曾问白云，想知道你的去向；也曾问自己，为何如此儿女情长？记忆中的你，还是那娇俏模样，却不知已经让我寸断柔肠。是恨